很怪怪好吃的。上期做那个千层蜜枣酥，买了猪油和红菜头，我寻思今天做个红菜头汤和猪油拌饭，但是没想到就放了一天，红菜头要变异了，我不是很敢吃。 OK， 我们今天就来个猪油拌饭。之前还有粉丝给我分享了一张图啊，今天再做个海油肥牛饭，小窍门，蒸饭的时候加几滴食用油，蒸出来更有色泽，再加点白醋，蒸出来更香。我也是第一次做，看别人说的，我这个嘴估计也尝不出来香不香。饭已经蒸好了，感觉不错，快一小碗出来，我们做那个猪油拌饭，剩下的放一边晾着，等会儿好包那个海鸥，剩下这些包个大海鸥应该绰绰有余啊。哎，把这个饭扣进来，中间给它整个小窝是吧，来上一勺猪油，少来点吧，够不够？第一次吃啊，不知道够不够，再给它来上两勺酱油，这个酱油没有说法，我不知道，我就家里的这种普通酱油好像是。哎呀，坏了，忘买菜花了，紧急加个料，加点午餐肉吧，来点煎午餐肉。这个猪油拌饭是不是南方那边吃的比较多呀？我从来没吃过猪油拌饭，感觉应该能挺好吃。我看正常是不是好像还要放点这个猪油渣啥的呀？但是我这个猪油不是自己炼的，所以就没有猪油渣。我是猪，我应该先给它煎完了一整片再切多好呢，这一个一个翻的可太累了。差不多了，说实话一般午餐肉我都直接吃，还得摆个盘，太有追求了吧，受不了了，赶紧尝一口给它拌一下。完了，饭有点坨了，但是应该问题不大。我给摆它干啥呀，这一拌全拌开了，多余那功夫都，可惜忘买葱花了，这看着一点绿色都没。猪油午餐肉拌饭，这也太香了吧，猪香猪香的。说实话本来这个猪油我一闻就感觉特别香，再加上午餐肉也是猪肉，双猪合璧了，我丢，太香了。嗯，如此简单的食材居然还挺好吃，而且这个不能翻车吧？啊，咱就是说都是外边买的，我只负责焖了个饭，可惜就是忘买葱了，这一点绿色没有啊！哎，等会儿，家里还有个牛油果，啥也别说了，牛油果猪油拌饭，就这个要是好吃的话，我能不能申请专利？嗯，好像崴了一床抹茶冰淇淋，直接给它蒸碎，再来点美好时光，不够，不够美好。说一下，这道菜跟猪油拌饭已经没什么关系了啊！我做的不是猪油拌饭了，是牛油果猪油海苔午餐肉拌饭。尝一口，我感觉弄挺好吃，说实话。粉丝先吃，很怪怪好吃的，还真不错啊，兄弟们，有一股闹心的感觉。就是什么呢？猪油拌饭好吃，猪油午餐肉拌饭好吃，再加上海苔碎也很好吃，但是这个牛油果一加进去吧，就感觉啥呢？我再感觉一下子，多了一股清香，还有脂肪的味道啊，就是牛油果吃起来是有点腻人的啊、哦。你们要是想试的话，我建议就别加牛油果了啊。加海苔和午餐肉已经很好吃了，但是我希望你们不要说我瞎加啊，这碗我绝对能吃完，它真挺好吃。都有猪油拌饭，应该也有牛油拌饭吧，下次整个牛油拌饭，真挺不错。然后我们做海鸥肥牛饭，先把这个肥牛焯一下。哎，我还是叫它企鹅肥牛饭吧，长得一点也不像海鸥啊。加个料酒去个腥，调个小料汁，生抽、老抽、料酒、蚝油、淀粉都是一勺啊，半勺白糖，再加小半碗水。肥牛焯好了，先给它捞出来，起锅，把我们的小料汁倒进去。正常来说做肥牛第一步先炒洋葱，可惜的是我忘买洋葱了，我们就直接炒个肥牛吧。今天做的感觉毫无难度可言哦，让它把这个汁收一下吧。肥牛差不多了，给它盖盖保温一下子。 OK， 开始做手工，给它加点这个寿司醋啊，这个上次做寿司时候买的，然后就再也没用过了。这个感觉也是要团吧，是吧？那就加一点应该没什么毛病，咱们捏吧捏吧，放松放松。第一步是什么？捏一个水滴形做身体，这还不好捏吗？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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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先给它捏成个圆吧。喂，它好像又有点椭圆，够不够水滴？但是它底下还会胖一点。好好一个水滴，捏出眼睛粘在饭团上。我怀疑他做的时候有模具。哎，小白眼不好粘呢，是不是要刷水？还得整俩翅膀，还是给它揉成个球，然后圆形变圆柱，再拍扁，就是它的翅膀。太聪明了，鬼子！小企鹅横空出世，感觉要横空去世。差哪儿了呢？眉毛来了，眉毛来了。然后贴黑眼珠子，说实话黑眼珠子这个海苔怎么搓呀，我不知道，我给它叠了一下子，眼睛往外开怎么办呢？那你就全打开吧，然后把嘴巴安上。行吧，就这样吧，不管了。底下先铺一层肥牛，肥牛看起来就很好吃哦。主角准备上场啊，镜头往上一点，这看起来不是很开心呢。哎，差别是哪儿？不知道，好像手臂有点长，图里他有腿，我直接安排个大长腿啊。这上面还有爱心胡萝卜，我也找了一下教程啊，横着来一刀，切成这种斜片，它就有点像平行四边形那个大概形状，然后斜着给它来一刀，再一摆，
就变成爱心了，是不是？哎，但是这个跟圆儿没啥区别，重新来一下吧。不行，我爱心我也切不好。哦，不是，不是那么斜，是稍微竖着点斜。当当当当，大师，我悟了。OK， 话不多说，赶紧尝一口这个长腿海鸥肥牛饭吧。我看它没有头发，我就给它加了块头发啊。话不多说，先尝一口爱心胡萝卜。嗯，甜甜脆脆的，怎么会有人不喜欢吃胡萝卜呢？这个装饰品就不吃了吧。尝一口肥牛啊，这肥牛我已经看上它很久了。蜜汁照烧小肥牛，嗯，凉了，好像是刚从冰箱那个冷藏室拿出来啊。我这个捏的时间太长了，尝一口你的腿，甜椒还是可以的啊，配上小肉，嗯，再来点饭，哎呦。你的味道还真不错，我拿那个寿司醋，哎，我拿那个寿司醋一捏，它这个口感就跟寿司一样了，就被我捏得很紧实，这就是一块寿司了，嗯，好吃好吃好吃，直接来做个寿司吧，对不住了，它这个就相当于寿司底下那个饭，上面来点肉，再来上一个海苔，这不就寿司吗？嗯。我刚才吃那口饭估计得是一小碗饭的浓缩呀，太实诚了，我丢，把这个肉都吃了，这个饭我就吃不了了，太晚了，刚才吃了一碗猪油拌饭，这锅明天早上整个猪油炒饭，这个肥牛就给它吃光吧。 OK， 如果喜欢本期视频别忘了点赞关注，OK。